近日，一组朱亚文与妻子沈佳妮的婚纱照曝光，照片中的朱亚文修身西装，潇洒帅气，硬朗挺拔，新娘纯白婚纱绝美梦幻，楚楚动人，两人浪漫牵手，幸福甜蜜溢于言表。曝光的另一组照片中，朱亚文与娇妻耳鬓厮磨，恩爱缠绵，春光正好下的浓情相爱羡煞旁人。朱亚文与老婆沈佳妮因戏结缘，两人曾合作电视剧《爱在苍茫大地》而擦出爱的火花，从而因戏生情，两人随即开始了一段低调的恋情，于2013年6月举办婚礼。2015年6月17号下午，朱亚文在微博中晒出女儿出生的照片，照片中一双粉嫩的小脚出镜，引来众多网友祝福。据朱亚文身边工作人员称，小宝宝是顺产，身长51公分，重6斤4两，有一双大长腿，随妈妈沈佳妮。